一周没有出去玩的狗子跟他说出去玩会怎么样？走，我们出去郊游。每天去来在请望着我裙摆，你漫步走过来，沿路想问问你们两个坐起来会不会很挤啊？在麦当里撒下我们。很挤啊，那我们不出去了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咦，怎么能委屈两个小宝贝呢？挤，咱们就试试新的，看看娜娜会不会自己上去。哇塞，我妹妹好厉害哦！不过你把外婆的座位抢了哟。大众新蔚然空间很大，一家人加狗狗全带上，都还很宽敞。座椅带按摩功能，久坐不累，放松的同时还能翘两腿呢。第3排有单独空调出风口，对常往阿拉斯加也太友好了。我们出发啦！新蔚然的底盘调教稳固，特别好看，但也不用担心像以前的车那样过坑让狗子飞起来啦。